菲律宾这位勇敢的妈妈阿德丽娜先生入狱服刑，她一个人抚养三个孩子，偏偏自己又罹患骨癌，左手长了20公斤重的肿瘤。阿德丽娜求生意志非常强烈，她甘愿截肢也要活下来，因为她还有三个孩子需要照顾。一年来，阿德丽娜的世界就是这个因骨癌长出的肿瘤。阿德丽娜珍惜生命，甘愿截肢，慈济职工便陪伴她就医、办理住院，等待一星期后的手术。再睁开双眼，阿德丽娜已经卸下左手20公斤的重担。围绕在阿德丽娜身旁的亲友也被她的乐观给感动了。Sa pangalawang buhay niya po, umaba po yung buhay niya, aalagaan po namin siya mabuti. 拥有的比失去的重要，阿德丽娜如此教育了儿孙。